知名小提琴家王新维展现精湛的琴艺和 high end 级的音响搭配，呈现出高水准的听觉享受。二一，请六姐哇热情掌声。来自全台电器商业同业工会和音响专业委员等人，为这场2012台中国际 high end 音响大展共同剪彩开幕。今年的主题定为音响潮，来呈现高清的听觉水准。在环绕方面的话，应该就是在五声道跟七声道之间了，5.17、5.17.1，那个是我们在各16楼、17楼的房间的表现，音都是跟影音做结合的。然后 high end 来讲的话，它也是有这样的一个系统啊，所以走的路线就是要我刚才所讲的，就是要有细节、耐听、Q 度好，那你才会做得下去，把这个音乐欣赏完。3D 高清时代来临，48家厂商、8个不同国家的顶级音响，大都诉求清晰、干净和立体空间感。分成音响设备、数位流系统播放器和 high end 级耳机等三大区块来展示。而近来加上云端科技和行动装置热门，也让这些音响设备慢慢朝向数位无线化发展。像耳机它是无线的，还有喇叭现在也已经用无线的来传输，这个就是跟云端的科技来接轨。音响不只是在听音乐，也要跟数位跟未来来接轨。一次可以配对4个装置，不论是手机或者是平板电脑，只要是蓝牙都可以配对。那本身这边呢，这个按键都在上面，就是上一首、下一首，以及它的 play 跟暂停，还有接听电话也是在这一颗键。整个展览期间从23号开始，1连4天在台中经典酒店热闹展开。主办单位也表示，高中或大学生可以凭证免费入场，希望借此让听觉的品味教育向下扎根。记者李蒋台中采访到。